实在就是 SUM。今天要介绍这一台是2014年福斯提光，新车价是114万，车型是提光，它搭载 1.4 涡轮增压引擎，那 CC 数是 1400cc。 那主要扎这一台车是都在原厂保养，而且无烟车，里程保证是5万公里。那我们这一台售价是52万8。那这一台有没有倒车影像、十颗安全气囊？那它都是标配的。我们这台也有循迹防滑系统，那它的马力输出是160匹，平均油耗是12.3公里。它搭载的档位是双离合器 DSG 六速四手排变速箱。2014年福斯提光 1.4cc， 搭载六速自手排 DSG 变速箱，里程保证5万公里，售价52万8。那如果有需要的朋友，可以来车易购汽车赏车。实在就是 SUM。